桑叶是个宝，上火总咳嗽的朋友呢要记好。桑叶呢单用也有疏散风热、清肺润燥的功效。今天就再给大家分享它的3个宝藏搭配，一定要收藏好了。第一个呢，桑叶搭配菊花，疏风散热、清热解毒，适合风热感冒引起的头痛、发热、咳嗽等症状。第二个呢，桑叶配杏仁，润肺止咳，用于治疗干咳、痰少、口干舌燥等症状。第三个，桑叶搭配鱼腥草，能够清热解毒、利尿、消肿，适合肺热咳嗽、痰多、咽喉肿痛的情况。你学会了吗？